小王，过来，过来，我换了台车了。那一天我把他带到车厂，我就去买车了。一般的平时我都是带他在车厂，他都是跟我的车。买了车回来的时候，他在车子下面等我。那条狗很聪明的，那条狗每次出车我都是带着他。一般我们带着他，他都会认得我这条车的。现在都会听声音了，之前的话都是看到车子回来了，他就会出来一下。现在他都会听声音，我车子还在门口，他听出声音我是我的车，他就马上跑出来接我。